我已经跟爷爷说，李盈盈小姐的老公是我害死的，爸现在也知道了。什么？老公，老公！明天开始你别去公司了，别再管世俊的事了，我会想办法处理。老公，你不要这样。我想你应该还不知道，会长晕倒，现在在医院。那个狡猾的老头子，你干脆趁现在上黄泉路吧。世俊啊。周一至周五晚间6点到8点，我的眼里只有你。东森戏剧40台。